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奇妙的世界。本期给大家带来的是七彩文鸟。七彩文鸟到底有多美丽？说句实话，调制的再艳丽的颜料也无法与它们羽毛的颜色相比。七彩文鸟的颜色一般有6-7种过渡色，一群鸟待在一起，交织出来的景象就像纯天然的油画，非常美丽而又格调高雅。作为文鸟科下的一种，它们在花鸟市场已经流行了数百年，并且不少国家都引入了七彩文鸟并加以繁育。野生的七彩文鸟喜欢群体性活动，活跃区域基本上没有限制，无论是草原地带、田野还是森林，甚至是人类聚居区，都有七彩文鸟活跃的身影。但七彩文鸟对人类的信任显然是错误的，因为这些美丽的森林实在是太鲜艳了，因而迅速成为了捕获的对象。如果不是澳大利亚地广人稀的话，恐怕野生的七彩文鸟早已经走向灭绝。但即便如此，在人类日复一日的捕捉之下，七彩文鸟也成为了不折不扣的濒危物种。如今野生的七彩文鸟大约只有2500只左右，早已经被列入了世界自然保护联盟濒危物种红色名录。不过遗憾的是，七彩文鸟的野外生存能力也比较一般，幼鸟很容易出现夭折的情况，所以即便成为了保护动物，野生七彩文鸟的生存前景也并不乐观。好在是七彩文鸟的长相实在是太美，所以人类从来没有停止对其进行人工繁育，而且还培育出了近20种不同的七彩文鸟。最便宜的人工培育七彩文鸟大概只需要40块钱左右，而人工繁育七彩文鸟还是比较容易的。首先，这种文鸟科鸟类并不挑食，最常见的蔬菜瓜果几乎都是它们很喜欢吃的食物。如果担心它们的身体出现状况的话，也可以喂食一些骨粉或者鸟粮，来补充一下矿物质和微量元素。它们的繁育能力还是比较强的，雌鸟一次性就可以产6枚鸟卵。